艺人秦沛爱女姜丽文2月2日起社交网络宣布同圈外工程师男友柏豪结婚。原本定于这日行礼的他们就留言表示，因应最近的情况，为了各位的安全和安心，亦都基于对家人和亲友的尊重，决定延迟婚礼。更话经过一年多的筹备，要延迟婚礼绝对不是一个容易的决定。而旧爱郑俊文为无线节目录影被问到的时候，亦都直呼非常之好，好替他开心啊。之前对方同他讲过，更加祝福他们婚姻美满咁话。